老板你好，来给你们家那个贼他妈好吃榴莲芝士饼。可以，没有问题。这个先把皮擀好，上面撒上一层芝士，然后加榴莲。老板，这是什么榴莲？新田果，泰国的，而且我们榴莲都是最新鲜的榴莲。这样的口感才好。不那种不爱榴莲的人，不吃榴莲的人啊，就会说不好吃；只要吃榴莲的都不会拒绝。我从来没听过哪个客户说不好吃。然后放上面把这个皮压薄一点，这样烤出来的皮才会焦黄，又脆又薄，才好吃。然后放在我们炉子里烤，我们这个炉子是传统炉子，这种炉子比那个烤箱啊，包括一些其他东西烤出来更好吃。来，那么老师辛苦了啊！你看又黄又脆啊，这个饼是一口脆，二口香，三口可拉，包你好吃啊！爆浆了啊！来，好，谢谢老板。请老师啊，帅哥。好，榴莲爱好者馋疯了。